的东西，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哎，我们上礼拜呢有讲到一个新的东西，叫做波前，你有没有印象？哦，那有些同学呢问我说，老师，那个学那个波前要干嘛？哦，那我们说波前长什么样子？我说，如果有一个平静的湖面，然后呢，我们在上面丢了一颗小石头，是不是会看到漂亮的涟漪？所以我说呢，我们的涟漪呢，也就是我们的波前长这样子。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这样一圈一圈，像是一个同心圆一样？有没有？我们呢画一个示意，好不好？好，这是不是呢？你看得到的涟漪是长这样子。然后我们说呢，这一圈一圈的就是波前。然后呢，我中间这个地方打一个小小的叉叉，是不是就是我波动呢产生的一个源头，叫做波源，对不对？我们偷偷在这边写两个字，写波源。这地方先复习一下，因为我们待会要讲的东西呢，跟这个息息相关，好不好？所以我们那时候说什么？波前其实就是呢，我们这个点波源往四面八方呢传递出去，然后到达这个地方的全部都叫做什么风？波峰，对不对？所有的波峰连线的这条线，哦，是不是就是我的一个波前？那大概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用一个简单的什么有什么就拿什么来讲。哦，报纸，你看有没有去海边玩过啊？有，对不对？有没有那个海浪打过来，一层一层的，你会看到一个什么画面？你知道吗？你看，这是本来没有海浪，然后嘞，这样是不是就有海浪了？对不对？好，来。找一个同学来上来帮我拿一下，你帮我拿着，这样我才能空出我的双手做说明。好，拿好，你看一个海浪是不是跑过来？这个最高点，这个叫什么风？波峰，对不对？可是因为我们在黑板上画的时候，都是画一条线代表而已。可是你实际上呢，你遇到的会是什么？龟白啊，有没有看到整排的？所以这一些波峰全部连成线之后呢，是就可以连出一条我们的所谓的波前。那只是因为呢，我们现在说明的这个波，不是这种海浪的这种哦，比较像是一条直线的波，是一种点波源，所以就会变得有点弯，像这样把它弯起来，有没有看到？哦，像这样子弯起来，哦，所以呢，我们刚刚本来是一条直线的波前，就变成圆形 ，OK？ 哦，这样子呢，你大概会比较好了解一点点，可以吗 ？OK， 那如果这个波前的概念呢，你 review 过 OK 了，我们就现在接受它，波前也就是波峰哦。所有波峰，每一个时间点，这边有个波峰，这边有个波峰，这边有个波峰，然后呢，把它全部连接起来的一个图形就长这样，好不好？就是呢，简单来讲，我观察的水波，我看到的那个波纹呢，其实呢，我们看到的都叫做波前，可以吗？哦，好不好？这个知道一下。所以这个复习完之后呢，我们才能够切入到今天的重点。我们要讲的是6之1的，有一个叫做都普勒效应。这个啊，挺有趣的，而且生活中啊，很多地方都有做应用。那讲这东西之前呢，我们要先来唤醒一下你的记忆，因为这有点抽象。好，那不知道你有没有曾经呢，在上完第9节课回家的时候，天是不是都黑了，对不对？然后呢，也许呢，你刚好回家的时候呢，刚好要进巷口的时候，结果有一台摩托车从你面前呼啸而过，这时候你就听到什么声音？好，如果他从远远的过来，然后这样冲过去，你会听到，有没有听到这种声音过？有印象的举手，有大家听过这种东西的举手。哦，有，还是你没听到？你已经被撞到了。后面都是共鸣。哦，都是共鸣声，是不是？哦，大家听到，你要听一下我刚刚的声音的音调上有什么差别哦。你看，车子远远的过来是这样，听得出来吗？还是你们音乐基本训练应该还可以吧？远远的时候音调是比较低，然后越靠近的时候我音调是变高了，然后远离我的时候我音调是会变低，对不对？这是我要强调的。我们今天要主要的焦点就在于呢，我听到的这个频率啊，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变化，可以吗？好，那基本上这样讲你还是没感觉嘛？那我们就要做一个小实验。什么小实验呢？
首先老师要把手机拿出来，不是要打电话，而是呢要直接做一个实验给你看。好，你看这是什么声音？听得出来这是什么哪一个音吗？哦，有点小声，听听看。咪，不错，音感不错。哦，好，那现在如果呢我这样子的话，你听听看，你听到的还是咪吗？如果你音感好的话，你大概会有点听出来，有点走音，有没有？学长音感不错哦。哦，真的吗？还不错，对，你大概可以听得出来呢，好像有一点点音调上的偏移了，它不在那个音准上，哦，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探讨这个到底是为什么，好不好 ？OK， 那我们现在呢，就来做一个说明。简单的讲，你有没有发现，我刚刚东西没动的时候，大家都听得出来是咪，然后我一这样子动的时候，你大概会听出来，它有一点一下子比咪高一点点，一下子比咪低一点点，对不对？因为它在动，你懂吗？当我们的这个声源呢，跟我们的这个观察者呢，有一个互相的一个运动，叫做相对运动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生这样的一个改变。那我们就来看为什么，好不好？来，那当然呢，我们要分作两种情形来看。首先叫做 A 叫做什么呢？叫做 S 不动。S 就是什么 ？Sound SOUND 可以吗？我们现在用声音来做说明。S 不动，好，然后人呢来动。好，假设呢，我刚刚画的这东西，假如就是一个声音在空间中呢产生的一个声波，然后呢，你产生声波呢，一定要怎样？一定要有人听嘛，就好像你唱歌没人听的话，你唱一次就没意思了。好，这边有一个人，这边有一个人，他在这边。可以吗？好，那我现在再问你一件事情哦，在讲东西之前呢，我们要建立一个观念跟建立一个默契。请问你，为什么我听得到声音？这个很重要，这个要先做说明。为什么我听得到声音？有震，你怎么知道它在震动？为什么你耳朵会震动？因为我们知道我们耳朵里面是有一个耳膜，对不对？然后呢，我们空气声波传递是疏密波，所以我这个波一打过来的时候，是会震动我的耳膜，跟着一起震动，对不对？那打到我到底是什么东西？什么东西打到我？能量打到我？废话，我是说我的波动的哪里打到我？very good， 有概念。波前嘛，我为什么要画波前？因为打到我就是波前嘛，对不对？那我再问你哦，如果我1秒钟有1个波前打到我，我觉得我听到的这个声音的频率是多少？1秒钟1个，频率就是多少？好，1秒钟10个波前打到我，我听到的频率就是多少？1秒钟有100个波前打到我，我听到的频率就是多少？100，非常好，可以吗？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假设这个声音呢，它发出的声频我叫做 Fs， 可以吗 ？Sound 发出的频率我叫 Fs。然后呢，我们现在统一规定，人听到的频率呢叫做 F 人，可以吗？然后我们要分作几个情况来讨论。第一个情况，这个你最好抄下来因为这个很抽象，而且是讲义没有，可以吗？讲义都是用文字的，你看文字看了没有用看了你也看不懂，看这边就好了。来，第一个我知道是 S 不动，人动，好，我就写 S 不动。人动，不要写人动，人动就已经刚刚就写了，我要写人呢，如果静止，好，这是第一个情况。你看如果我的人不动，然后呢，我的声音呢在这地方产生，假设它的频率呢，声音原本的频率呢是 Fs， 然后我的人就站在这边没有动所以呢，代表我此时这个人听到的频率就应该是多少？因为我什么都没做嘛，对不对？所以不会有什么事情发生同意吧？所以呢，这个情况之下，我 F 人听到的频率呢，会跟 Fs 相等。
这个没有问题，因为什么事情都没发生 ，of course。再来看第二个情形，S 不动，这是确定的。那人动，人怎么动？我现在说人要接近声源，我就写一个人接近。那什么叫人接近呢？代表这样子，我人向着这个声源有一个速度来靠近。那这个时候你觉得会发生什么事情？频率变大，为什么？因为就接受波源变多。对，但是这样讲，我知道你懂，因为你比较有概念嘛，你物理不错，其他人可能不太懂。现在我需要3个同学上台帮我做一个演示，有没有人自愿？好，学习上来，来，还有嘞，你来呀，对啊，因为你们要找身高差不多的，你来，你，常在节目上遇到，你们身高比较接近，来排队排好，快点，来向左转，向左转，前后手这样拉开，排队排好，好，不要动，他们就是拨钱，听好哦，我跟你讲，在我目前呢，的教学生涯里面，我还没有看过人家这样教。为什么要这样教？你知道吗？我刚刚想到的。他们就是拨钱，他们3个就是拨钱，就是那3圈。然后呢，当做一个代表。好，那现在呢？我是观察者，你们是那个声波的拨钱。OK， 好，那正常的情况呢？你们是不是拨钱是会向前传递？然后我没有动，对不对？来，现在军训课有没有上过？原地起伏之后会不会走？好，反正呢，我说起步骤的时候，你们就呢，缓步的向前走，可以吗？那你们帮我数有几个波通过我，可以吗？好，起步走，1个波，2个波，3个波，谢谢你。好，回来，不要出去，回来，眼见为凭，刚刚几个波通过我？3个波。假设我刚刚花费的时间呢，叫做1秒钟的3个波，可以吗？好。然后你待会我不数，换你们数喽。待会我要动喽，可以吗？然后你们看看呢，通过3个波通过我的时候呢，我花了多少时间，好不好？来，起步走。停。好，停。你有没有发现，我刚刚是不是大概要一小段时间才让他们全部通过？可是如果我跟着动的话，我是一瞬间这3个波一下就通过我了。所以这感觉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说我原本一开始1秒钟如果只能让3个波通过的话，那如果我跟着向前跑的时候，因为我的速度够快，所以呢，我走到这边的时候，1秒钟呢，其实已经有4、5个波已经通过我了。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连女生都点头了，很多女生都点头了，代表你们听懂了。OK， 所以呢，代表对我这个观察者而言，因为我也跟着在接近这个声源，所以呢，我会认为我听到的频率会比较怎么样？比较高，对不对？就是像这样子，了解吗 ？OK， 好，那现在还要再做一件事情，好，不要动，站好。还有一个 case 3嘛，我先写好。好，我们先把刚刚得到的结果先写下来。所以呢，如果人接近的时候，你还知道要蹲下，不错。这样子人的频率呢，这时候接收到的频率呢，就应该比较怎么样？比较高，对不对？所以要写大于呢我们的声源的频率。那当然第3个 case 就是怎样？就是人远离嘛。好，人远离会怎么样？做实验就知道了。来，排好，快点，来排好。然后现在呢，起步之后就慢慢向前走。那你们看一下，要多久这个3个波才会通过？来，起步走。好，回来。你有没有发现这3个波要通过我，花费的时间变怎么样了？变长了，对不对？代表说，原本我1秒钟正常情况有3个波要通过我，可是因为我也跟着跑给他追，所以呢，我1秒钟搞不好只剩下几个波可以通过，搞不好只剩2个波可以通过，对不对？那代表什么？我感受到的频率就应该变怎样 ？That's all， 谢谢，回去。好，所以呢，我们就把这个结果整理下来。你看，人远离的时候呢，
情况之下，我感受到的频率啊，就应该要比原来的要来得小，好不好？好，老师希望呢，透过这样子的说明呢，能够让你们更好的去理解这个到底在干什么。OK， 好，那这个是呢第一个部分。但我们还有第二个部分，我们刚刚是这个扫不动，那还有第二个情况。好，完了，我们这个声音也跟着动怎么办？来，这个小心哦，第二个一开始有点不好懂哦。S 动，人不动。那这什么意思呢？小心哦。老师啊，我刚刚这个声音有在动吗？我刚刚请他们出来示范，是声音在动吗？声音的这个声源有在动吗？没有，动的是波前。我现在说，如果连这一个发出声音的这个物体，这个也一直在动，那会变成什么样子？来，我们先预测一下。你看哦，我不动的时候，是不是一个拱心圆？对不对？那我如果呢，我的声源开始跟着向右移动的话，你会感觉到，你大家可以猜到一件事情，就是说什么？我的波前是不是呢？它会追着它跑？波前是不是它会追着它跑？所以这边的波前是不是一直在追，一直在追逐？这个地方的波前就会变得怎么样？一定会变得比较怎样？比较窄一点。哎，你们推的能力还不错嘛，我以为要花很多力气，没想到这样讲就懂。我画给你看。这时候会变成什么样子？啊，这个呢，我一定要这样画，因为这个不画一个标准哦，根本看不懂。好，给我一点点时间。这是第一个，好，第一个发出声音的地方，然后假设第二个在这里，好不好？第二个在这里，好，那下一个移动到这个地方来，我们再画一个，再画一个波前给它，好。多晚的，下雨天比较潮湿的，会比较乱。好，再一个你就看得出来。好，下一个时刻，声音跑到这里来。好，再画一个波前给他，好不好？这样子画。Perfect。好，所以你看到打叉这个地方呢，就是我的手机哦。我手机一边发出声音呢，一边呢向右边呢来前进。然后我的人啊，人怎么样？这个地方有一个人。老师喜欢画的人都比较胖，为什么？因为我比较胖，胖的人画的都比较胖。好，这个人叫做 A 人。A 人可以吗？我跟我笑成这样。然后这个地方呢，也有一个人 ，B 人可以吗？这头有点太大了，大头症。好 ，B 人。哦，他有手，要给他手，不然就变成生命的斗士了。好，那现在呢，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情况。你看哦，我们先预测一下，你看。这个是正常声音没有动的情况，对不对？然后我说这个地方再补充再说明一下，我不是说这如果是波峰，这个也是波峰，波峰到波峰之间的距离，这个叫什么？波长嘛，对不对？浪打嘛，对不对？所以我正常的浪打是不是应该要这么办？结果这个地方呢，却变这么窄，对不对？所以可见的，我这地方变得这么窄，代表说我一个波前扫过我之后，下一个波是不是只要经过这么一点距离呢，就会接着呢来扫过我？听不听得懂？所以你大家可以猜测得出来，我都没讲，你自己猜好不好？你觉得这个 A 人听到的频率，跟原本声音所发出来的这个频率，他听起来，这个人听到的频率应该比较高还是比较低？哎呦，都会，不错。因为这比较密集嘛，比较密的地方频率上比较高啊，大家也知道，对不对？所以呢，我们来做个整理。其实这个呢，这个 case 1、2、3嘛，所以继续。
这个是第二个 B 部分哦，这也分两个情况。好，这个情况叫做什么？我说这个叫做 S 接近，好不好 ？Sound 接近。那这个声音接近的话呢，我这个人，哦，你们刚刚说了嘛，对 A 人而言，S 接近就是看谁？看 A 啦，看 A 好不好？这边注记一下 ，A 这个人呢，接受到的频率，我说这叫 F 人 A。它接收到的频率呢，是不是就应该呢，比我们声音原本的频率要来得大？合理不合理？合理嘛？那一样的，第二个 case 叫做什么 ？S 远离，好不好？第二个就是看 B， 好不好？看 B。如果 S 远离呢？因为对 B 那个人，由于他站在的那个位置的关系。他站在这边，他是不是眼睁睁的看着手机呢，不断的在怎么样远离他？那你看哦，对 B 这个人而言呐，他感觉到的这个波长变这么长什么意思？代表说我这个最外围的波前扫过他之后，下一个波前要再扫过他，要经过的距离有多远？这么远。所以呢，下一个波经过它的时候呢，是不是要经过比较久的时间？那也就是说，我在单位时间之内呢，扫过我的波就会比较多，还比较少？比较少吧，同学，是比较少。所以 B 这个人呢，他感受到的频率就应该比较小，对不对？比较低，对不对？应该是这个样子。OK， 所以呢 ，F 人 B， 他应该会接收到的频率应该比这个小。好不好？可以吗？我跟你讲，这个地方你要好好学因为我们这个地方其实呢，它还有涉及很多的应用跟计算。不过呢，基础物理、高一基础物理呢并没有。那其实你要学也学不到了，因为呢新课纲已经把它从高三删掉，是觉得有点可惜啊。不过没有关系，那你至少要懂得如何去判断这个呢定性的一个性质呢，你要能够理解，可以吗？好不好？好，帮我看一下时间还够不够？好，时间还可以来，这个地方，我们先来看一下讲义上面的一个性质内容。来，89页，看一下。我们把空格填一填，然后也顺便呢，再把我们刚刚讲的东西呢，再 run 一遍，来，89页最下面，多普勒效应是什么？来，这地方小学它可能会考一些多选题，有没有？有些性质的叙述你要知道。他说，因为声源跟呢观察者之间呢，有什么呢？有相对运动。你帮我写，相对运动什么意思？就是我靠近你或是远离你，这样就叫相对运动，可以吗？会造成音调产生高低变化的现象。刚刚就说过嘛，对不对？都演示过了。这个就叫什么？叫杜普勒效应。叫杜普勒效应，可以吗？好，那我们再来看，它的现象是怎么样？你看他说听者跟声源接近的时候，你看，检查一下，来抬头，听者跟声源接近是第几个 case？ 这个，结果人听到的频率比较怎样？自己写下去，好不好？一边判断一边填 ，OK。然后听者远离是哪个 case？ 是这个，所以呢，我听到的频率就应该怎么样？比较低，对不对？其实比较低，可以吗 ？OK， 好，翻过来。好，那这个部分呢，你大概会判断就可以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还要看一下，它到底有什么东西可以应用呢？常会有同学跟老师说，老师，我为什么要学物理？我觉得好无聊又好难但是你其实要知道，学物理呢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它可以帮助你呢成为一个有知识、有逻辑能力的人。而且其实你会现在很多我们都知道，现在我们的3C 科技是不是很发达，对不对？很多东西呢其实都是靠物理去做一个研发的。比如说上次给你们看过的那个悠游卡，有没有？你看蔡老师的悠游卡呢在哪里？就在这边嘛。你上次就看过了，我自己做的因为悠游卡是就是一个电磁感应的一个应用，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就要看一下，那我们的多
多普勒效应有什么应用？我跟你讲，很多地方，我现在先随便举几个例子，然后待会会给你看一些影片说明哦。基本上，像老师最讨厌的，测速照相，骑摩托车有时候骑太快，不小心骑太快了，然后就被拍照。他为什么会被拍？你知道吗？他怎么知道你超速了？他怎么知道你超速了？就是靠这个，就是靠这个。哦，因为我们的测速照相机，它会发出一个肉眼看不到的一种电磁波，然后照下去之后呢，看反射回来的那个频率有没有改变，就可以判断你有没有超速这样子。然后还有呢，在我们的医学上面其实也有一些应用，因为我们可以透过我们的血液流动的速度，可以去测出呢我们现在的整个身体健康的状况是怎么样，这都是一个多普勒效应的应用。那还有呢，在天文上也有一个很重要的应用，这时候就是我们要说明的地方。应用那个地方，你看，看讲义的时候，天文观测中呢，星体远离我们的时候呢，发出的光频率会变低，对不对？波长会变长，称为红移。然后反之呢，叫做蓝移。我知道你这样看，你一定看不懂，看得懂你才奇怪，好不好？那我要做说明，那基本上呢，第一个说明的东西是，你说老师，你刚刚讲的是声波，干光波什么事？声波、光波不都是波吗？我跟你讲，多普勒效应是针对波动而有的效应。那是什么波？声波可以不可以？可以。光波可以不可以？当然也可以，好不好？所以呢，这个是一起全部通用的，好不好？那我们呢，在做这个说明之前呢，我给大家看个影片。在做这个说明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影片。把观念呢洗得更清楚一点，然后我再帮你们做解释，好不好？这地方一定要讲清楚因为这地方其实很多同学学了似懂非懂，那这样不行，这个差一点就差很多了。首先，我们先来把刚刚的内容先再 run 一遍，再洗一遍，然后我再给你看一些应用的那些影片。关灯，拖鞋。好，看这个。基础物理1，好，这个多普勒，这个好，来，刚刚是在黑板上做说明因为黑板上呢说明有个好处，我可以随便呢随时的加东西画东西，可是呢有一个坏处，它不会发出声音嘛，对不对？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有声音的话是怎么样。好，来你看这个，会不会太大声？我把它关小声一点。好，这样就好了，好不好？来，你看，其实你刚刚呢，把这个东西跟我们刚刚黑板上的板书呢，所有的 case 做结合，我们一个一个来做分析。你看，声音有没有动？人有没有动？所以他听到的频率就是这个一样的频率，所以你要把这个音调这个音高记好，这个叫做标准音，叫做呢正常的情况之下听到的音高。然后现在，好，我们一开始谁在动？小孩人在动嘛，车先不要动。人接近，我按人接近之后，你猜会发生什么事情？会变大声。会变大声吗？跟大小声有关系吗？频率变快，好不好？是跟频率有关，跟大小声无关好不好？我们先预测，然后来看结果是怎么样，看你有没有猜对。有没有音调有没有变高？有吧？你们耳朵应该还算正常没有孔他们是这样交叉的啦，不是对撞
好不好？所以大家也看得出来，因为我呢骑着脚踏车靠近，所以我是不是很快的时间呢就可以有很多的波前扫过我，所以我感受到的频率就会变高，可以吗？你看一下，我现在让你看的是，注意，我现在要你看的是呢，这个波前两个波前之间呢是花了多久的时间？大概是花了多久的时间呢？哦，扫过这个人，你看啊、哦，一条、两条、一条、两条，是不是在这个速度？好，那如果是男孩远离深远呢？看啊、哦，来预测一下远离会怎样？变小声，记好，这会考啊。哦，没有判断的人就惨了、啊。你看，音调是明显变小，而且看这个波前怎么扫，看，一条、两条、三条，是不是？我波前扫过我的速度是不是变慢了？对不对？所以我听到的音频呢就会比较小。OK， 好，那这个是呢，这个判断是我们刚刚这个 case 的判断，哦，然后让你呢眼见为凭之外，哦，也耳听为证，哦，有听到了，刚刚考试在写错，那就对不起我了。OK， 好，那我们再看另外一个情况，如果呢现在动的呢，如果是救护车，会发生什么事情？来，接近的时候预测一下会发生什么事情，好不好？救护车如果接近我这个男孩的话，我这个男孩听到的频率应该变怎么样？变高嘛，是不是？看一下是不是真的是这样？有没有变高？而且看一下它的波前，跟老师画的一不一样？那、当然一样嘛，对不对？难道我会画错的给你吗 ？OK， 哦，那远离的话会怎么样？好，这是接近，所以看右边这地方有没有？这地方的波前变得很密集，所以我的这个波一下子啾很快就扫过，我就会感觉我的频率啊很高。好，那如果是远离呢，会发生什么事情？你看啊，你看远离的声音是不是就变得很低了，对不对？而且看这个波前啊拉得好远哦，久呢才扫过一个，所以我就会觉得，哎，听到频率怎么变低了？就是这个原因，好不好？好，所以很多呢现象在生活中其实我们都观察得到，只是你不知道而已，可以吗？哦，所以学物理的好处就在这边。所以现在有没有人想念自然组啦？没有，难过。好了，没关系。好，那这个呢是让你们再用动画呢帮助你们了解这个杜普勒效应到底在干什么，可以吗？好，那接着我们再来看有一些应用的部分。哎，里面不知道模仿其他东西。好，应该没有。好，来看一下。好，我们刚刚说要看那个红位移嘛，我们看一下这个。好，这不重要，这不要理它。我来了，先看一下叙述。等一下啊、因为现在可以把声音开大一点，不然太小声。To understand what a cosmic redshift is, think about sound. Sound travels in a wave. 稍微看一下啊、You hear the engine of an airplane because the waves travel. 来，这个动画不错，这动画你看， If the airplane is moving through the sound wave in front of it, 有没有看到？前面是波前面比较窄，后面是波前比较宽， stretch out. 有没有看到？ Lower frequency sound. As the airplane passes you, you will hear the familiar Doppler shift. 好，它只是翻译的问题啊，就是杜普勒效应的意思。等一下啊、等一下啊、请你仔细听一下刚飞机飞过的那个音效，好不好？哦，从远到近那个感觉，再看一下。有没有？有感觉到吗？可以吧？好，继续往后看。 Light also travels on waves. 什么好扯？这就是事实，只是你自己平常没发现而已，好不好？ Light waves are able to compress and stretch, thereby changing their 哎，关键来了哦，红移的关键来了哦。 blue light has shorter wavelengths than red 这 light. 个要先看，好不 When 好？ an object in space moves towards us, its light waves are compressed into higher frequency or shorter wavelengths, and hence we say that the light is blue shifted. When an object moves away from us, its light waves are stretched to a lower or longer wavelength. 好停。说明，我跟你讲，你现在看了这东西之后呢，你还是不知道什么叫红移跟位移的，我给你保证。比较密的地方反位。啊，为什么啊？你只知道这个这样子而已啊。我跟你讲为什么？其实这个东西，
你这样想，就是说，我们主要呢，天文观测，我们就是要知道说，哪些什么星星啊，哪些星球啊是远离我们，哪些是靠近我们，我们怎么知道？难道我去他旁边看，你远离我，怎么可能？观测那怎么观测？因为我们可以知道，比如说我们用恒星来做举例好了，那假设一个恒星呢，恒星会干嘛？会发光，对不对？这地方主任在，不好意思，让我脉动一下。我第一个我没有懂很多啦，就第一个懂一点点而已。就是恒星会发光，对不对？那假设说我们知道这个行星呢，它假设它发出来的光呢，如果它的那个光的频率大概假设我们取，比如说600奈米好了，600奈米光的不，就是说它的那个光的那个波长啊，波长如果是取那个600奈米好了，可以吗？600奈米是一个长度嘛，600奈米好不好？然后呢，当然我们发现，它应该正常来讲应该是600奈米的时候，然后我们去观测这个星球，结果发现仪器测量出来这个星球呢，反射过来的这个光波呢，竟然变成650奈米，我的波长是不是变长了？对不对？懂我意思吗？我正常来讲应该是600，结果我观测回来却变650，为什么会这样？代表说这个星球如果通过多普勒效应的一个解释，这个星球一定在移动，对不对？因为它不动的话应该是600，它现在不是600，是650，它在移动。那我们再想一下，那它现在到底是接近我们还是靠近我们？来，你看波长变长，来，你看根据 V 等于 F 乘以浪打，对不对？波长变长，频率变低，代表它在干嘛？对不对？频率变低是不是远离我们 ？OK， 那远离我们，然后波长变长，对不对？为什么波长变长远离要叫红移呢？因为我们知道红、橙、黄、绿、蓝、靛、紫，对不对？哪一个颜色的光波长比较长？不错，礼貌学得不错。红光这地方是波长比较长的区块，蓝光这地方是波长比较短的区块，所以呢，原本是600，结果变650，是往哪一个颜色的方向移动？这就叫做红移。That's all， 了解吗？可以接受吗 ？OK， 那如果相反呢？如果我测成600，测成550，叫什么移？往蓝色这个地方移动就叫做蓝移，就是这个意思，听懂没有？所以呢，这样解释你应该就比较好接受。那我们把它看完。And we say that the light is redshift. So, how does redshift define distance? Well, the light from all galaxies in the universe is redshift, as seen from the 关键来了，这很重要。我们是不是说，就目前的所有的数据跟研究都发现宇宙正在膨胀，对不对？为什么？因为我们发现宇宙测出来的光波大部分都在干嘛？都在远离我，对不对？如果大部分，我现在往外面一看，所有东西都会远离我们那到底怎么回事？是我们缩小？没有吧？没有啊，代表这个空间不断的在干嘛？往外扩张，是这个样子，可以吗？所以你就会发现很多东西都结合在一起了。因为我们的基础科学学到后来，就会发现其实也没有什么跟什么物理化学什么的，因为大家看到的东西会合而为一，学完就知道了。expanding. It turns out that the farther away a galaxy is, the faster it's moving, and the faster a galaxy moves, the more its light is redshift. So measuring the amount of redshift is a good measure of the distance of the galaxy. Using this 好，大概看到这地方就可以了。这个是呢我们解释什么叫做红移跟蓝移，好不好 ？OK， 好，接着还有一个东西，可以说老师那个还是跟我没什么关系啊，我不在乎它到底远离我还是怎样啊，关我什么事？那这个就跟你有关了，好不好？明天是请问问题还是？来，这个有没有看到它的标题？都普勒雷达可以观测台风的动向跟结构。所以呢，虽然你可能不知道什么叫都普勒雷达，可是你看这3个字，你至少要知道，肯定跟我们学的有没有关系？有关系嘛？那我们看一下，它是怎样有关，好不好？
这白天乌云形成大雨，气象预报提醒我们台风豪雨何时到来？但你知道这些数据是怎么来的吗？传统雷达呢是靠那个回波来测那个雨的大小，降雨的大小。可是雷达就说增加去测工厂的大小，除了这个降水的大小，我还可以测工厂的大小。要知道台风的起击速度和台风的结构，利用的是物理学上的都普勒效应，它可以简单的从声音的远近大小来解释。所以平常如果说你听到这种救护车，这个不用讲，这个我都讲过了。它开走，所以当那个不常越来越尖锐。好，关键来了，来，关键来了，这就是一个都普勒雷达，它会发出电磁波，然后电磁波撞到障碍物的时候是会反射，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先建立一个观念嘛，你看我声音讲过去，撞到墙会不会反弹回来？会不会？那我会不会我的声音这样撞到墙，然后再回来之后，我的声音会突然变高？不会嘛？你看听我讲话的声音怎么反弹来反去都没有变高啊，对不对？可是呢，这个情况在这地方就不一样了，为什么？因为台风会动，墙会不会动？不会动，所以墙不会动的话，跟我之间有没有什么运动？没有，因为我没动，对不对？所以这个地方看很近。观测为例，都普勒雷达利用此原理，将电磁波发射到移动的目标，到目标远离。来哦，他刚刚说什么？目标远离，然后嘞？什么意思？也就是说，其实我本来不知道它有没有远离啦。然后你看我这地方发出一个电磁波，那我们刚刚说，如果它不动的话，都不动，我接收到的这个频率应该要怎样？要一样。可是我接收到的频率却变少了，可见得呢，它一定在干嘛？为什么我会感受到频率变少？因为我反弹回来嘛。来，这个地方小心哦，这地方我做个解释哦，因为它撞到它反弹。这个反弹的这个声音呢，我们就视为是由这个台风发出的声音，听得懂没有？撞过来之后反弹，我这个雷达知不知道是谁反弹的？不知道，反正我只知道呢，好像有个声音就对这雷达而言，它只会觉得说有个声音呢从这个地方发过来，听懂没有？所以如果这个从台风这个地方发过来的声音的频率呢，如果变小了，我雷达又没动，那你谁在动？台风在干嘛？远离，所以我们就知道台风，它走了，是这样子，可以吗？看完它。会减少，目标靠近时，频率则会增加，变得密集。有没有？跟我们的解释跟说明是完全一样，对不对？可以吧 ？OK。另外，当电磁波遇到原理的水汽时，会产生反射和散射，回传到天线，进而反推内部气流的状况。好，我们大概看到这边就好了，其他的部分呢，就跟我们的都普勒比较没有太大的关系。可以吗？好 ，OK， 那这就是主要呢要给你们看的内容，好不好？那现在呢，我要你马上帮我做一个判断，马上做一个判断。来，现在请你翻到94页，我看一下啊，有没有好一点的？你去帮我做那个精选范例吧，它有几个空格，有6个空格要填，对不对？对。你帮我填完，我给你1分钟，我看你会不会。那你可以看黑板上的东西，没关系，你可以看着判断，没关系。你帮你这投影机是怪怪的，然后常关不掉。我帮你投影机怪怪的。人家黑板应该还是看得到吧？你投影机有指关，见鬼了！直接用手按，那你帮我按，你比较高。再按2下，再按1下，好 ，OK。
来，你看哦，范例8是哪个 case？ 是左边这个声音没有动的 case。好，你看着把这个表格完成。我跟你讲，这个渡河效应考试有考哦，必考，好像有1题还2题吧。视频就是我感受到的频率的意思，就是人感受到的频率的意思。哦，所以这个其实哦，如果你看到表格的话，你是2边都要看哦，2边都要看，好不好？可以吗？好，没关系，时间的关系呢，我把这个结果跟大家讲。来，我们先看一下，总共有6格，对不对？最左上那一格呢，气泡的填不变。然后呢，它的右边仅写变短，在右边写变高。然后呢，下面那一行呢的左边，示波数那边写变慢，然后呢，波长不变，视频变低，这样子。好，那我直接再跟你讲白一点，我考试不可能考这种表格，考试会有一些叙述。哦，那你可能会有一些数字，你不要看到数字就慌了，你不要管那么多。我说了，没有让你算，你只要判断性质就可以了。了解吗？接近的时候怎么样？远离的时候怎么样 ？OK， 好，还要小心再提醒一件事情哦。我问你，比如说随便这个，我感受到的频率如果变低的话，哦，他可不可以问你？那我感受到的波长是怎么变？可不可以问？可以问，那要怎么判断？用 V 等于 F 乘以浪打来判断就可以了，好不好？这是提醒一下。好，那另外呢，来说明一下，那6之1我们就全部结束了。6之2呢，其实你会发现6之2有些东西其实我们国中都教过了。好，那我们大概下个礼拜1呢，就会把课程全部结束掉。然后呢，礼拜2可以就帮你做全部的复习，所以你回去你就要把奖励的题目先写完了。6之2的东西呢，你也会写，好不好？光的反射、光的折射，请问你没学过吗？有嘛，对不对？啊，电磁波是什么？哦，哪些叫电磁波？波长是怎样？可见光波长都学过，回去先看，先写，好不好？下次呢做检讨 ，OK？好，这节课先到这边，下课。